星云氏，我自踏雪，至山巅。前面有发现，我们走近点看看。哟呵，发现一朵马上菌幼崽，就是被冻得梆梆硬，太可怜了吧！上天有好生之德，我带你回家洗个热水澡吧。快看，这边又发现2朵马上菌，这么冷的天还隔着深情对望，含情脉脉的。正所谓宁拆10座庙，不毁一桩婚，那就把你们一起带回家吧。黄泉路上也有个伴，也就遇到了我，别人哪有我这么心善呀？哟呵，这边又发现一个孤苦伶仃的小伙子，咋回事啊？别人2口子陷入爱河，干柴烈火不怕冷，你个单身狗凑啥热闹啊？你看这冻梆硬了吧？就你头铁是吧？癞蛤蟆吃火药，你装啥小钢炮啊？咋地？说他没说你是吧？一大把年纪了，对象没有，工作不行，大冷天的出来晃悠啥？嘿，他长得不错，要不是看你有2分颜值，你看我搭理你不？我勒个德玛西亚，老天鹅啊！兄弟们，快看我发现了啥？这也太开门了吧！这是遇上了汪汪队，嘿，蘑菇开大会了吗？此情此景，我想起了著名游吟诗人的一段话：万般的努力，只为和你相遇；低头弯腰，只为爬得更高。终有一日，遇见了你，一览众孤小。低级的菌子，人工也可培育；高级的菌子，有机遇才可得到。一本难儿行四方，马上菌得炖鸡汤。我从前路无知己。